所目者，作者范仲淹。碧云天，风叶地，秋色连波，波上寒烟翠。山映斜阳天接水，芳草无情径在斜阳外。暗香魂对女士，夜夜独为好梦留人睡。明月流歌休独倚，照入秋中化作相思泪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挑选的视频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